年七日嘅書展啦，聽日開始喺灣仔會展舉行。貿發局今年唔批准俗稱靚模嘅少女模特兒喺場裡面舉行簽名會，又話有措施防止出現混亂。一年一度的書展星期三開幕，超過500間參展商已經準備就緒。今年有書商首次推出電子書，讀者可以帶備自己的電子閱讀器，場館設有無線網絡，即場就可以下載買電子書。這一間書商有近400本的書上載到去網上店鋪，佔他們整體的書籍三成。 Cappuccino電子書還有一個發音的功能，讀者看完之後可以跟著它讀，對比一下。出版商就說相信這是接下來的大勢所趨，更多書會這樣做。近年多了俗稱靚模的少女模特兒出版寫真，並在書展期間舉行簽名會。貿發局的顧問團早前認為舉行寫真的簽名會破壞書展的健康形象，所以今年取消寫真簽名會，亦會留意場裡面的秩序，防止促銷活動造成混亂。相應各種不同的需求，其實我們各樣東西都有所增加，包括女保安我們都有相應的增加。我們香港是一個很自由開放的社會，所以我相信我們絕對是不會為每個人的裝束作出任何指引的。但是我希望香港書展是有90萬人參觀，有即一家大小參觀，希望個別人士都要自重。貿發局預計七日的展期有90萬人次入場，成人的門票是25元，中午12點前入場就10元，跟以往一樣，亦會在星期五和六開放夜場，直至到去午夜12點。無線電視記者彭國柱報導。